沈阳老许，来帮我。我想给你一棒子，你还那么丢脸呢你啊！你对得起你这张宇宙无敌帅气一笑还有俩小酒窝的脸吗？我最受不了你这句话。那小子叫谁呢？问你，是不是男人？当然了。会不会喝酒？必须的。催一个。开车了。好，那我先催。哎。到你了，开车了。哦，他刚才他说他开车了吗？嗯，两遍。峰哥呢呀，真呢呀，这峰哥长相、身材、口齿、听力都嘎嘎的哈。那我觉得也比福子强。你家福子除了长得帅还会啥？他会开车。别说了。哎，我不光会开车，我还会。哎呦，你怎么了？哟，哎，干啥去？没谁了，你还？哎。